咱们这个所在这个位置是以前是个小山包，离城市最近的地方。后续呢，咱们用这个城市的一些建筑垃圾啊，把它全部集中到这儿，一层一层的往上固定到这么个位置。现在在60米左右。一会儿可以看到几十辆车就来回穿梭，每天都可以看到这么个景象。环山上来的这个路呀，来回往外推，碾压、平整。这个准备工作做完了以后，秋季栽树的时候呢，就是这周围全是人啊，工程机械、修路的，还有这个挖河栽树的，那我们持续了将近1个多月时间在这。特别是周末的时候，人特别多，周末来的人多，开着车过来，停车场一停车，带着孩子，家里面人就在这里面转着散步。我觉得这些人脸上都可以看到这么好的一个笑容吧，就是看到他们的这个脸上的这个表情，我们也特别心里很高兴。